一周不重样的15道经典家常菜，最后一道好吃到爆。第一道，看似简单的胡萝卜炒肉，怎么炒出来清甜爽口还不出汤？今天就把我做菜60年的经验分享给大家。树上摘的胡萝卜，给它切成厚一点的薄片，水开下入胡萝卜，焯烫30秒捞出，切好的肉片加料酒、生抽、蚝油、红薯淀粉，抓拌腌制10分钟，再淋上食用油锁住水分。热锅凉油下入瘦肉，煸炒出香味，再放蒜子、小米辣，继续炒香。我都发了200多个作品，还是没有您的关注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然后下入胡萝卜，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1把蒜苗叶，大火翻炒均匀，炒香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胡萝卜炒肉味道鲜甜，非常下饭，你也赶紧试一下吧。第二道，以后排骨买回来不要总是红烧或炖汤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雷辣椒烧排骨，香辣入味，好吃到连骨头都是香的。首先选这种皮薄的辣椒，用刀拍一下，油热下新鲜的排骨，开小火慢慢炒至表面微微焦黄，这样吃起来会更香。再放料酒、酱油、盐、蒜片、小米辣，炒香炒入味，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拍好的辣椒，加少许盐，边炒边擂软至其虎皮，倒入排骨，继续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鲜香入味，下酒又下饭，学会了你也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三道，以后黄瓜买回来别只会凉拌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真的比肉还好吃。首先把黄瓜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撒入1把白糖，给它杀出水分，这样炒出来的青瓜就不会出汤，而且更加脆爽。再加清水清洗掉多余的咸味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个做菜小技巧，您就给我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嘛，非常感谢。油热下入五花肉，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放入葱蒜小米辣炒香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加入1勺这个大厨根据比例调制好的干锅酱，很多饭店都在用，不添加防腐剂，用它做干锅包菜、干锅虾都很好吃，价格也非常的划算。下入腌好的黄瓜，大火翻炒入味，最后撒1把蒜苗，继续翻炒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炒的黄瓜好吃又下饭，你也赶快试试吧。第四道，以后大虾买回家，就像我这样做一个简单好吃的干锅虾，虾肉干香入味，土豆软糯好吃，一上桌就被抢光了。20把买了2斤大虾，先把虾头剪去，轻轻一挤，这样就能轻松的取出虾线，在背部开上1刀更容易入味，再撒上1层玉米淀粉，这样炒出来的大虾才又脆又嫩。锅中油热，倒入大虾，开小火边煎边炒，煎至8面金黄，再倒入土豆，煎至焦黄酥脆。锅留底油放姜蒜小米辣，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勺这个干锅酱。这个干锅酱有辣和不辣2种口味，它是零添加防腐剂，孩子们吃着也放心。平时用它做干锅鸡翅、干锅花菜都非常好吃。炒香后倒入大虾和土豆，放少许的生抽调味，撒上芹菜和洋葱，大火翻炒，炒出酱香味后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大虾每一个都焦香酥脆，土豆也吸饱了酱汁，真的越吃越过瘾。第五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要是把西葫芦买回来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真的特别好吃下饭。首先把西葫芦一切为4，去掉中间的囊，再切成我这样的长条，放入大盆中，撒适量的盐，给它抓拌腌制5分钟，撒出多余的水分，再倒入清水，给它洗去咸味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个做菜小技巧，能不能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我吗？非常感谢。把水分拽干，另起锅把五花肉煸干，放葱蒜小米辣炒出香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小勺这个很多饭店都在用的干锅酱，平常在家拿它做个干锅花菜、干锅包菜，味道都很好吃。一起炒出酱香味，倒入西葫芦，大火翻炒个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西葫芦炒肉，清脆爽口还下饭。学会了就赶紧动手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很多人喜欢吃菠菜，但大家总是做不出饭店的味道。今天这个做法可要看好了，既好看又好吃。做法就像烧开水一样简单。3块钱2斤的菠菜先清洗干净，切成小长段，水中放入盐和少许的食用油，下入菠菜焯水30秒，碗中打1个公鸡蛋，搅匀打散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美食，如果你对做菜感兴趣的话，麻烦帮忙点个免费的关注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可以找到我。非常感谢大家。菠菜烫熟后捞出备用，碗中放入盐、少许的白糖、生抽、料酒、1勺清水，然后加入1勺土豆淀粉，将它搅拌均匀备用。另起锅放入蒜末炒香，然后将事先调好的料汁倒入锅中炒至粘稠，再将粘稠的料汁直接淋在菠菜上即可。这样做的蒜香菠菜鲜香下饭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喜欢你也赶紧按照做起来吧。点我头像能看到更多不同的美食教程。第7道，
以后草鱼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在家做个红烧鱼块，做法简单，香辣入味。准备一条被水淹死的草鱼，改上花刀更入味。油热撒上108粒盐，下入鱼块，这样煎鱼才不粘锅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煎至定型再翻另一面，煎至8面金黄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下姜蒜小米辣，翻炒出香味，下放煎好的鱼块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、鸡精、白糖、胡椒粉，倒入1瓶啤酒，少许清水，盖大火焖煮6分钟。收浓汤之后撒上葱段即可出锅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学会了你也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8道，韭菜炒鸡蛋，到底是先炒韭菜还是先炒鸡蛋？很多人都没有搞明白，怪不得炒出来的韭菜没有鸡蛋的鲜味，鸡蛋没有韭菜的香味。首先碗中打入几个鸡蛋，想吃几个打几个，然后放点盐，给它搅匀打散。每天给你们分享一道家常菜，麻烦您给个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锅烧热，把韭菜放进去，开大火翻炒，炒至断生，放入打散的鸡蛋里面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油烧热，把搅匀的鸡蛋放进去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开大火，这样炒出来的鸡蛋才更香更入味。快速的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学会了赶紧去做吧。第9道，你肯定没想到，把鸡蛋里加入一块豆腐，居然能做出一道非常好吃的家常菜，相信99%的人都没见过。今天就教你个不一样的做法，简单方便又好吃。用你媳妇的手把它抓得稀巴烂，这时候给它放点盐和胡椒粉，入个底味儿。每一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相信屏幕前可爱的你一定点亮小心心鼓励了。抓好的豆腐，我们给它封上保鲜膜，再用我祖传的牙签扎一扎，方便排气。水开，用中火蒸上10分钟。这时候我们把肉末炒一下，炒的时间不要太长，能闻到肉香味的时候，把蒜末和小米椒、豆瓣酱炒出红油，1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1勺蚝油。等到酱香味充分释放出来以后，接着勾入少许水淀粉，增加整道菜滑嫩的口感。这时候我们的豆腐也蒸好了，鲜香滑嫩的豆腐配上这个酱香浓郁的肉末，那简直就是绝了。喜欢您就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0道，很多人觉得肥肠直接炒肯定咬不动，那是因为你方法不对。按照我这个方法做，好吃下饭比豆腐还嫩。首先肥肠加面粉，1小勺盐和高度白酒，用给我老公洗衣服的手反复揉搓几遍，再翻过来去掉多余的肥油，然后加入1勺小苏打腌制5分钟，这才是肥肠咬得动的关键。清洗干净后剁成小段，再加盐、胡椒粉、老抽、蚝油、淀粉，抓匀腌制10分钟。一定要高油温下入肥肠，大火翻炒2分钟盛出备用。另起锅下姜蒜、泡椒、小米辣，大火爆香，再倒入肥肠，加点生抽、鸡精和蚝油，最后放入蒜苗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肥肠脆嫩爽口又下饭，学会了你也收藏回家去做吧。第11道，很多人香干炒肉直接下锅就炒，那就是大错。看看香菜厨师是怎样做的吧。10块钱的香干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每天一道详细的家常菜。看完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能不能帮忙点个免费的小心心支持一下？非常感谢。锅中水烧开，放入切好的香干，下入1勺老抽，这样才能去掉香干的豆腥味。锅中油热，下肉片煸炒出油脂，放入蒜末、小米辣，再放青椒碎，炒香炒至3分熟，下1勺老抽，翻炒至上色，下焯好水的香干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生抽跟蚝油，开大火快速翻炒1分钟即可装盘。这样做的香干炒肉做法简单，还很下饭，你也试一下吧。第12道，以后香菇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蒜蓉粉丝蒸香菇，一口一个，比鲍鱼还要好吃。2块买的香菇去掉根部，然后像我这样划上几刀，水开倒入香菇，放少许盐，焯烫2分钟，捞出摆入盘中。碗中放蒜末、红椒丁、生抽、蚝油，泼1勺热油。分享是一种美德，点赞是一种情怀。正如低调有内涵的你，悄悄点赞，非常感谢。搅匀备用，再放上小朋友爱吃的粉丝，调好的蒜蓉酱，水开上气蒸5分钟，出锅淋上蒸鱼骨油，撒上小葱花，最后浇上热油即可。想吃你也回家试试做吧。第13道，苦瓜炒鸡蛋到底是先炒鸡蛋还是先炒苦瓜呢？苦瓜是焯水还是不焯水呢？很多人第一步就搞错了。首先把树上摘的苦瓜切成厚一点的薄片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加1勺盐，少许白醋。这一步能有效地降低苦瓜的苦涩味。锅中油热，下入4个新鲜的母鸡蛋，快速划熟划散，然后盛出备孕。另起锅爆香蒜末、小米辣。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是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吧，非常感谢。然后倒入苦瓜，加
加1勺盐，大火快速翻炒至断生，然后倒入鸡蛋、调味加鸡精、白糖，大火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即可出锅，简单方便又好吃。最后告诉我你学会了吗？第14道，我是万万没想到，莲藕这样简单的炒一下会这么好吃，清脆爽口又下饭。去皮的莲藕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再像这样改个刀，水开放白醋，是为了让莲藕不发黑。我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了还能找到我。煮1分钟捞出备用。锅中油热，倒入五花肉，把五花肉炒至微微焦黄，放姜蒜、小米辣、豆瓣酱，再次煸炒抽香味，倒入莲藕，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大火翻炒均匀，千万不要加水。最后加1把蒜苗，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开吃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15道，以后在家炒大白菜，千万不要直接下锅就炒，那样做出来水汪汪的，一点也不爽脆。今天分享这个做法，你可要认真看好了。切好的白菜往里撒点毛毛盐，抓匀腌制10分钟，杀出多余的水分，这才是炒白菜口感爽脆不出水的关键。再加清水洗去多余的咸味。我已经连续分享了1000多道家常菜，一直都没有得到您的小红心，今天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把白菜的水分挤干，锅中油热，放入五花肉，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这样吃起来才更香。再加姜蒜、小米辣，调味只需加2勺。这个很多饭店都在用的干锅酱，它是零添加剂，其他的任何调料都不需要放了，用它做干锅包菜、干锅虾都非常的好吃。然后倒入白菜翻炒几下，有条件的再放点青蒜叶，快速翻炒均匀入味即可出锅。白菜这样做香辣好吃又下饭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